鹿谷香农会洞察比赛日前正式登场，自12月2号起也开始进行初审作业。今年担任初审人员的评查班员们都正值青壮年，正是感官能力最好的时期。33位评查班员也将秉持严格且公正的态度来将参赛采样进行评比。我们这一次的评审还是一样由我们鹿谷乡农会所培训出来评查班里面去甄选出来的33位一时之选的这些评查师哈，我们这一次的评审团，他年纪都是比较年轻化，年轻而且最气盛，而且那感官功能是最好的一段时间哈，他们都会秉持着最专业最公正最优秀的一种态度来去做这个评审。今年因为年底这段期间天候合宜，对茶树生长相当有帮助，能够入围决赛的茶样品质水准都相当高，深具传统洞顶乌龙茶的特色。今年的冬茶因为在那个寒露之后，就是大概在10月10号国庆日左右的话，已经很多年在这段时间都没有下雨了，然后这段时间下雨刚好适合整个冬茶的生长，当然大家也知道说最欠水的时候，然后它在生长的时候，就是这段时间刚好有下雨，所以今年的冬茶的品质，只要你是适中采的，品质都特别的好，冬香非常的明显，今年的冬茶非常的明显，也真水吃起来也真幼稚。鹿谷乡农会洞察比赛初审过后，将进入复审阶段，成绩也将会在12月15号下午公布，也请关心赛事的民众到时候都能够前来参与开奖。预计在15号的下午3点左右会来公布所有的成绩，到时候就能够确定我们特等奖到底是花落谁家。今年的冬茶他们在环境生长的时间呢是最好的一段时间，所以今年它的冬茶的香气会特别的明显，特别的突出，那么在茶汤滋味的部分也都是很好的，所以我们欢迎我们全国爱好我们洞顶乌龙茶的消费者都能够到我们鹿谷乡农会来挑选最好的一个我们的比赛茶。议长何胜峰肯定农会办理赛事的用心，也请民众静待成绩出炉后都能够前来参与12月30号的展售会活动，支持茶农并选购今年的优质冬茶。记者卢凯鹿谷采访报道。